这个春节放烟花爆竹这个事儿啊，热度还不减，还继续在讨论啊。我前面做过一次视频，就是人日啊，也是曾经有两种口风的，一种口风呢，现在他说人日说放烟花炮竹啊，是这个尊重啊，对人的尊重。可是那个人日以前曾经也说过。放烟花爆竹是一种啊陋习啊，是得要抵制。那现在为什么人日又说它是一种那个习俗要尊重呢？我们看这里面啊，这个标题：山东两市解禁年味儿淡，病毒宽。烟花关烟花爆竹啥事儿？被禁有理啊？这个。啊，这个这几个关键词说明什么事儿呢？就是有人认为，这个疫情不是不好控制了吗？清零也不行，放开也不行，怎么办呢？要通过放炮，啊，说这个为什么我们这个祖上没有疫情，啊，是因为我们每年的放炮，这一放炮，疫情就消失了。如果我们整个的这个，就是一个人啊，行是吧？一个人他认为放炮，那就可以 去病免灾。你即便禁他放炮，也禁不了他，他到荒郊野外去放呗，谁管得了他？啊，如果这个14亿人都跟着这个东西来跑，是不是太可笑了，是吧？啊，有的人呢可以决定14亿人要共同干什么，他就决定了说你们放炮啊，一放炮呢，啊，这个比那个清零还是躺平更高级的一个政策，这个就未免太可笑了。如果真的是有这样的一种决策者在决策这个事儿，啊，说这个放炮可以驱赶走新冠病毒，是不是太可笑？这样的想法。